大家好呀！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黄梅雨天打工遇难记。早上的时候还真的美美的在对镜自拍，虽然穿的有点恶心吧，但是该有的流程还是要有的。早上吃的呢，就是头天晚上拆开的无糖酸奶。那几天的早上晚上基本上一直都在消耗这个无糖酸奶，因为把它打开了，现在天又很热，所以就很怕不及时吃掉它坏掉。周五的早上真的下了暴大的雨，所以我当时在家里的时候，我都已经想好要穿洞洞鞋出门了，我还专门把我的裤子提到了上面。但是真的下得太大了，我刚走到地铁站，我浑身都湿透了，我的裤子使劲一点可以搓出水来的那一种，它就剩我屁股墩儿那一块地方是干的了。我就这样的暖了一上午，真的很凉，而且这一天我还来姨妈了。我就想着早上不忙的时候抽空溜下去买条裤子，但是无奈周五的时候真的很忙，没有空闲的时间，就这样暖着，感觉都暖到半干了。撑到了午休的时候跑下去买了一条裤子，买的就是最近非常流行的阔腿短裤，但是我穿的是 M 码，所以它穿上有点吊裆。我最近买衣服就非常喜欢买超大码的，我就觉得这样穿衣服很舒服，而且很有松弛感。我同事就非常不理解我这种喜好，每次我穿衣服我们俩都要争论一番。这会儿大概是下午4点多的样子，其实我是没有很饿的，但我就特别想吃麦当劳的芋泥派。以前呢，我是对这个芋泥派嗤之以鼻的，但是在我周3吃过一次之后，我就觉得这个芋泥派好好吃啊，所以我就连续吃了2天。果然人的口味真的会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。这个芋泥派让我魂牵梦萦，朝思暮想，我决定明天再去吃一个。差不多忙到7点半的样子，工作已经进入到收尾阶段了。因为不太敢喝凉的嘛，这杯饮料就放到了冰块化的差不多了，我就把它喝掉了。手里拿的桃子是同事给的，我在夸这个桃子很香的时候，另一个同事也把他的桃子给我了，所以今天就是拥有2颗香喷喷水蜜桃的阳光小女孩。差不多又忙了20分钟的样子吧，等到7点40多的时候，就收拾东西回家，准备开心的过周末啦。又活了一天，已经很棒了。然后路过欧乐的时候，看见他们家的手撕鸡在打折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份手撕鸡，还买了一份沙拉。回到家的时候拿了快递，刚好买的小象超市也到了，我买了一整箱的零食，我买了3种，一个小圆饼，一个玉米脆片，还有一个面包丁。3种零食加起来大概买了30包左右的样子。因为我家里也没有零食吃，所以这会儿我才思考到底该怎么存放这些零食。还好这个箱子没有很脏，我就直接把零食放到了桌子上。最近真的老喜欢买零食了，但是买了很多零食其实也没有空吃嘛，还是很馋。在买菜的时候看到零食还是忍不住会加购。还买了1桶油，前几天那个油坏掉了，我就把它扔了。这次买了1桶小的，生怕吃不完它再坏掉。把买的水果和蔬菜收拾，把冰箱填满，真的贼拉有安全感。这个零食里面我还买了一个试用吃，它里面还送了2包茶包。然后收拾完差不多，我就去洗了个澡，就开始美美的享受我的晚饭啦。吃完这些还吃了3小包零食，还吃了几个李子。周五的小命是被李子跟大雨搞没的。OK， 那这期视频就先这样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